各位爱奇艺的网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张艺兴，很高兴来做客爱奇艺。日前，X O 组合成员张艺兴做客爱奇艺，接受爱奇艺的独家专访。 这也是张艺兴自单独成立工作室后首次接受媒体专访。张艺兴在中国成立个人工作室，成为 SM 公司成立二十六年来首位获得在中国开放自主发展权的中国艺人。而谈到想要在中国自立门户的初衷，张艺兴表示是自己主动跟公司申请达成一致，这个结果连星爸星妈都感到很意外。这个想法是我跟公司提出来的，因为我觉得，嗯、呃，首先第一个我很想回国来活动，然后想多在。 看看中国的这边的歌迷朋友，因为呃会在，因为以 EXO 的形式，我们在会在世界活动嘛，那么有时候也想回国，也看一下我们的歌迷朋友，多看看，然后，呃也希望就可以，我如果回来的话，可以就是多多，就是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可以多多可以再多看见家人，然后也可以做一些公益活动。嗯，他是不相信的，他是秉着一个不相信的态度，怎么可能？ 但是这个是因为啊、呃，我说完以后，可能公司它也有就是对于，嗯、呃，它的发展计划的那个本土化的一些政策，所以跟我说的东西达到一定的共识，那么可能在办理的过程中又有一点事半功倍。既然自己成立了工作室，张艺兴瞬间化身霸道总裁。 对于最近张老板、张总裁的新称呼，张艺兴感到自己压力很大，但是也做好了好好经营工作室的准备，并且近期一段时间会把工作重心放在国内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当然是这样。这个张总裁、这个张老板叫的我实在是心心有点小慌，但是呢，我觉得，嗯、呃，希望自己能够通过努力，让自己更加成熟起来的同时，也能够有朝一日能够真正的。 印证那一句张总总裁和张老板的这个话，我会适应，我会慢慢的适应起来。对，我相信我可以。张艺兴曾经很多次表达过自己想做演员的想法，而成立个人工作室后的第一件事情，张艺兴便参与拍摄魏楠导演的电影《从天而降》。对于第一次出演大荧幕电影，张艺兴一开始可是紧张的连觉都没睡好，心理压力非常大，还曾经因为自己的湖南普通话闹出了不少笑话。 呃，第一次拍电影，说实话非常的紧张，也很有压力，睡不着觉。然后、嗯，在电影对台词的时候，因为我是长沙人嘛，所以说话会带一些湖南的口音。然后他们觉得挺可爱的，我也觉得其实有时候说话那个重音啊，会有一些不一样，所以会酿成很多笑话。你干什么？就是一种很常态的说话，就是说话就是你干什么？然后我说你干什么？ 就是这种，你知道吧？这个重音的这些，就是、捏拿捏不不准确，对，很多，挺挺挺好笑的。如果还想要知道更加精彩和细节内容，你知道吧？就是一电影院见。哈哈哈哈这部电影拍摄过程中，处处都萦绕着欢声笑语，但是首次触电大荧幕就要挑战哭戏，张艺兴只能赶快拜师学艺。片中女演员李小璐教给了张艺兴哭戏必胜秘诀，而聪明的张艺兴也是一学就会。 就是，就进入那个角色嘛，努力使自己进入那个角色，然后好好的就是酝酿一下自己的感情。这个怎么酝酿？你要想一些伤心的事情，对吧？那什么事情会让人伤心呢？你觉得是什么事情呢？张艺兴在北京辛苦拍戏，强大的粉丝团们贴心送上了各种食物应援，而私底下的张艺兴也特别喜欢自己做饭吃，最拿手的菜竟然是炸火腿肠。炸火腿肠。 大家都笑了哈。其实炸火腿肠还要讲究个火候的，你是用平底锅炸，还是用什么锅炸，还是只有讲究的。嗯，我自己觉得好吃。在在韩国没怎么炸过火腿肠。对，韩国那个，呃，在韩国最拿手的菜就是那个老干妈烤牛肉。对不起，这要打广告了，辣椒酱烤牛肉。我又做过一道红烧鲫鱼，那个是是算比较复杂的菜。 歌手、主持人、演员等角色，张艺兴都已经尝试过了。当被问到在这些角色里面最喜欢的是哪一种的时候，张艺兴又给出了不一样的答案。我喜欢的是艺术家，我想做一个艺术家。唉我觉得不能不单单因为我非常喜欢音乐，但是我觉得音乐只有音乐的话，可能对我来说这个色彩并不丰富。我觉得更加有。 如果有演戏，如果有唱歌，不，如果有演戏，如果有画画，如果有各种各样的，比，包括视频剪辑，到后面的，嗯，所有所有的什么总裁、什么老板，加到一起的时候，我觉得那个时候可能是我最喜欢的一个状态。所以我希望当一个就是特别的，别人没有当过的一个艺术家。 看来我们的全能小王子张艺兴也做好了继续努力的准备。鹿晗作为张艺兴的大哥哥，在韩国的时候也一直十分照顾他。而即将到来的鹿晗生日，张艺兴也表示会私下问候，并称两人是永远的好兄弟。哦鹿、啊、哥知道他要过生日了。他过过过生日不不是，嗯，对，所以我希望他在生日那天能够开开心心的，然后事业一帆风顺。我记得。 那个时候我在韩国当练习生的时候，陆哥非常仗义，对我非常好，一辈子的兄弟。那肯定会，那当然。陆哥在去年我生日的时候也跟我发了微信。咱们的张艺兴真的是贴心又可爱的暖男代表，更多呆萌可爱张艺兴的表现，请大家继续关注下周五上线的爱奇艺泡菜帮节目。爱奇艺娱乐北京报道。